就是行袂到，就是用这个军事防空。因为民国62年以降，保障福山岛列为军事重地，设立这个军事防空了后，从此封岛20几年，我将任何的老百姓在踏上福山岛，包括关东大山，一条从菲律宾关岛、吕宋岛所延伸上来的全世界最大的黑潮管流。这条黑潮带来相当多喜欢比较温暖海水的鱼。接下来你们再来看龟手的地方。早期的龟手呢是成为一个三角形圆锥状，非常像一个龟的头。后来在60、70年代，我们运动的海军的舰客将这个岛龟手的地方变为海上的变成沙滩。种类，所以龟山岛呢是我们台湾的3大渔场之一，也可以说是一个最好的渔场。这也为什么龟山岛民他们的祖先当初会选择在这边定居下来的原因之一，因为有2、3只又过来了又来了，我们右手边也有，右手边也有。那个，来我们！哇！又来了，又来3只了。左边有哈。我们船前头也有，左手边也有。各位来宾今天看到这么多海豚，开不开心？开心的哦，您开心我嘛就开心，我们看到反正谁的要出场？谢谢。来，进场之前面这几位请坐下来，坐下来。来，先生、小姐，请坐下来。3天头没关系，来，坐到我们的左右两边这边的景好看，太好了！哇，好大！3天头12点钟也有。我们现在这里进去了，回来，不要离开。他就不回来。来了，回来右了。手边有没有看到？我们的右手边1点钟。哇！一起！哇，这个啊！有没有看到？哇！在前方12点钟也有。哇！无旋转来，我们的1点钟也有一群哈。来，各位来宾，有没有人没有看到？都有看到哈，没有看到我跟你讲，很简单，回去要看也可以。绿洲乐园绿洲乐园中就是慢慢走它不是很宽，也不会很累然后就是大家的都一样这样，